你是九头身，可你的心却只有一颗。我身上若有九分的痛，到你那里只有一分，可心上的痛，是不是我有几分，你便会有几分？是，你心有几分痛，我心就有几分痛。但他又如何？难道你想拿这个对付我？肉身上的疼痛可以自己刺伤自己，可心理上的，无论是开心还是伤心，他做不得假，甚至由不得自己。你以后不要闹心痛了，再给我添麻烦，说不定我就决定把你杀了，一了百了。当年又不是我强迫你中蛊的。当年我知道你很没用，肯定会时常受伤，但没想到你这么没用，连自己的心都护不住。你去参加了景，参加了涂山璟的婚礼吗？我再浪荡不羁，小妹和涂山族长的婚礼还是要去的。跟我走。跟你走。反正待在这也不开心，不如放下眼前的一切，随我去寻欢作乐。不敢吗？有什么不敢？走就走。你不是恶人。现在呢，我是恶人吗？海天月月照一一发生雪，山水小小眉目目光如心，相思燃燃情。你想死吗？不可惜。我到底在坚持什么？如今已经没有人让我拿命去坚持了。你以为我你别真憋死了自己，试着呼吸一下。我不让你上去不是为了逼你。吻我。闭嘴，你再说句话试试。我刚才说话了，我没有呛水，我可以在海里自由自在的呼吸，还能说话。相柳，你是故意的，你为什么这么对我？我恨你。山水小小眉目目光如心，这就是你为了要活下去付出的代价，变成一只怪物。人情故故可惜。相柳，相柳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我的身体是跟别人不一样了，可是我没有觉得自己是个怪物，我也没有觉得自己付出了多大的代价。我得到了天大的好处，我高兴还来不及呢。我只是觉得你刚刚又耍了我。江陵，没事吧？
我并没有感到疼痛。你有九条命，你为了我续了一次命，我就变得跟你一样来去自由。如果我再死一次，你再给我续一次命，那我是不是变得跟你、你要敢再死一次，我就把你剁成九块，正好一个脑袋一口吃掉。我轻点轻点，你好不容易救了我，万一我真被掐死了，你舍得吗？我是说，万一你消耗太多的心头血，你舍得吗？你让我现在证明给你看。哎，我知道你舍得，不管你消耗多少心头血，反正都能吃回来的嘛。